凌晨回家，妻子和男闺蜜在浴室共浴。我一脚踹开门，他慌乱，他只是来借用浴室。我冷笑，借浴室需要陪他洗吗？凌晨1点15分，玄关处的公文包咚地砸在地板上，沉闷的响声被浴室里哗哗的水声和女人的笑声盖过。我刚结束连续3天的通宵工作，墙上的挂钟指针像根刺，扎得人眼生疼。水声里混着男人低沉的嗓音，模糊不清，却紧接着引出林芷那阵咯咯笑，那种我曾以为只属于我的带着点娇憨的笑声。手指掐进掌心，指甲嵌进肉里，痛感却远不及心口的灼烫。浴室磨砂玻璃透出暖黄的光，2个交叠的身影在里面晃动，一个是我的妻子，另一个陌生的像把刀。林芷，我的声音像被砂纸磨过，嘶哑的不像自己的。水声戛然而止，里面传来慌乱的窸窣声，东西倒地的脆响，随后是压低的交谈，血液冲上太阳穴，耳边嗡嗡作响，仿佛有无数只蜜蜂在蛰。程瑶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林芷的声音从门后挤出来，带着不易察觉的颤抖。这是我家，每个字都像从喉咙里剜出来的，又冷又硬。半分钟，或许更久。浴室门裂开条缝，林芷的脸露在外面，湿发贴在脸颊，浴巾裹着身子，肩膀上的水珠顺着皮肤滑进布料里。她身后，周岩只穿着条内裤，正手忙脚乱地套 T 恤。林芷那个号称比亲人还亲的男闺蜜。我的视线越过林芷，撞上周岩的眼睛，他眼里先闪过一丝挑衅，随即垮成尴尬的笑。瑶哥，你别误会。砰！我一脚踹开浴室门，门板撞在墙上发出巨响。林芷惊叫着后退，被周岩伸手扶住，那只搭在他腰间的手像火星点燃了我胸腔里的炸药。出去！我盯着周岩，声音低得能冻住空气。程瑶，林芷挣开周岩，挡在中间。你冷静点，周岩家没水，就借浴室用一下。凌晨1点，我扯出个冷笑。我记得他有自己公寓的钥匙。施工太吵，他睡不着。林芷微微抬下巴，那是他认定一件事时的倔强。他怕黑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怕黑？我几乎要笑出声。一个30岁的男人。周岩适时地耷拉下嘴角，露出那种像受了委屈的小狗似的表情。林芷立刻转头瞪我，眼里裹着责备。程瑶，你能不能别这么刻薄？周岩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清楚的。最好的朋友，这句话像把钝刀，反复切割着神经。3年前婚礼上，周岩作为林芷的伴娘站在他身边，穿的和伴郎团同款西装，致辞时却说，我认识新娘比新郎早7年。那时林芷攥着我的手说，现在我的过去和未来都在这儿了。此刻，那个过去赤裸着上身站在我的浴室里，发梢的水珠滴在我刚换的地垫上，晕开一小片深色。5分钟，穿好衣服，滚出我家。我转身走开，猛地甩上卧室门，整面墙都跟着震了震。客厅墙上，婚纱照里的林芷依偎在我肩头，笑靥如花。那时周岩站在摄影师旁边，一个劲逗他笑。我曾以为那只是普通的友情，现在才懂，有些界限一旦模糊，就再也划不清了。第2章，婚姻裂痕。手机在昏暗的办公室亮起，林芷的名字跳出来，头像还是我们蜜月时的照片，她靠在我肩头，背景是马尔代夫的碧海。凌晨3点27分，距离我摔门离开家已经4个小时。屏幕上跳出他的消息，周岩的公寓在装修，他要在我们家住1周，行李已经搬过来了。拇指悬在屏幕上，
迟迟没动。办公室空调嗡嗡作响，窗外城市的灯火稀稀拉拉，太阳穴突突的疼。浴室里的画面反复闪现，林芷湿漉漉的发尾，周岩裸露的锁骨，还有他们之间那种心照不宣的默契。手机又震了下，他就住客房，不打扰我们。今天的事是误会，你别多想。深吸一口气，指尖在屏幕上敲出3个字：随你便。发完把手机扣在桌上，仰头靠在办公椅里。电脑屏幕上是明天投标的方案，密密麻麻的字像乱爬的蚂蚁。周岩要住进我家，睡在离卧室1墙之隔的客房。这个念头让胃里一阵翻搅。还没走，门口传来声音，抬头看见张月端着咖啡站在那。他是市场总监，也是这个项目的对接人。方案再看看，我含糊道，飞快关掉和林芷的聊天框。张月走过来，把一杯咖啡放在我面前。凌晨3点喝咖啡，想熬成仙。他瞥了眼我皱巴巴的衬衫和乱发，出什么事了？家务事。端起咖啡抿了口，苦味漫过舌尖，不影响工作。张月在对面坐下，手指轻轻敲着桌面。明天不，今天下午的竞标会，王总会亲自来。这个客户对我们很重要。程瑶，我知道。揉了揉太阳穴，方案没问题，就是再检查一遍。张月看了我几秒，突然问：是关于你妻子的事？手指顿住。张月和林芷只在年会见过2次，没深交。怎么这么问？直觉。他耸耸肩。上次年会，我看见他和个男人挺亲密，你还特意过去把他们分开了。我皱眉，完全没印象。张月补充：高个子，笑起来有酒窝，穿身蓝色西装，他手搭在你妻子腰上。周岩，去年年会，林芷带他来，说让他见识下商业酒会。记得那天周岩喝多了，一直黏着林芷，却没料到在旁人眼里，他们已经亲到越界。那是他朋友。我尽量让语气平静。张月挑了挑眉，没再说话。他起身理了理西装，咖啡提神，但别熬太晚，下午2点，别迟到。我点头，看着他走出办公室，门关上后，才敢松口气，重新点开电脑，工作。现在只有工作能让我暂时忘了家里那摊糟心事。早上9点，在办公室沙发上被手机震醒，是林芷寄的买水果。周岩爱吃芒果，盯着消息看了很久，突然觉得好笑。结婚3年，林芷从没记住我爱吃什么水果，每次去超市，都是我拎着她喜欢的草莓和葡萄。现在周岩住进来第1天，他倒把他的喜好刻进心里了。没回，起身去洗手间洗了把脸，镜子里的人眼窝泛青，下巴冒出胡茬，用冷水拍了拍脸，强迫自己清醒。下午的竞标会不能出岔子，不能被家里的事搅乱。但推开家门的瞬间，所有心理建设轰然倒塌。周岩穿着我的睡衣，坐在餐桌旁，用我的杯子喝水。他抬头看见我，露出标志性的酒窝笑。姚哥回来了。林芷说你有重要会议，怎么这么早？手指死死攥着门把手，指节泛白。那套深蓝色睡衣是林芷去年送我的生日礼物，我只穿了1次，嫌面料硬，现在穿在周岩身上，倒像量身定做。我的杯子，声音嘶哑的厉害。周岩低头看了看手里的玻璃杯，一脸茫然。啊，这个吗？林芷给我的，那是我的杯子。每个字都像从牙缝里挤出来。厨房门开了，林芷端着菜出来，看见我眼睛一亮。程瑶，你回来了。他快步走过来，在我脸上亲了下。竞标顺利吗？下午2点才开始。
我把视线从周岩身上移开，他怎么穿我的睡衣？林芷的笑僵了下，随即装作无事。你的睡衣在客房衣柜里，以为你不要了。周岩的行李被装修工人弄脏了，我就先给他穿了。那是你去年送我的生日礼物。他表情有点尴尬，小声说：“对不起，我忘了，你从没穿过。”周岩赶紧站起来：“抱歉，姚哥，不知道这是你的。”我马上换下来。不用了，我冷冷道：“你穿吧。”绕过他们走进卧室，把公文包扔床上。卧室里飘着陌生的香水味，不是我的。打开衣柜，几件陌生的衬衫挂在我的衣服旁边，是周岩的。他已经把衣服塞进我们的衣柜了，坐在床沿，双手抱头，努力平复呼吸。太荒谬了，一个陌生男人住进我家，穿我的衣服，用我的杯子，我妻子却觉得理所当然。林芷推门进来，手里端着水：“你没事吧？”脸色好差。周岩的衣服怎么在我们衣柜？哦，客房衣柜太窄，放不下他的西装。他坐在我旁边，手指轻轻划着我的背。就住1周。程瑶，周岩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对他好点行吗？我抬头看他的眼睛，你知道什么是界限吗？他一脸疑惑，什么意思？意思是，正常已婚女人不会让别的男人住家里，穿丈夫的睡衣，用他的杯子，声音忍不住拔高，更不会凌晨1点和那个男人在同个浴室里。林芷脸色骤变，你又来了。我都解释过是误会，周岩家没水，就借浴室用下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斤斤计较？我小心眼，我几乎要笑出声。林芷，换位思考下，如果我和女性朋友凌晨1点一起洗澡，再让她住进来，穿你的睡衣，用你的化妆品，你会怎么想？那不一样。他脸涨得通红。周岩我认识10年了，他就像家人。家人？冷笑。哪个家人会把手放你腰上？哪个家人会和你一起洗澡？哪个家人在你结婚后还像男朋友一样黏着你？林芷猛地站起来，眼里冒着火，你不可理喻。周岩在我难的时候一直陪着我，你只会胡思乱想。他摔门出去，留我一个人坐在床边。床头柜上的结婚照里，林芷笑得多甜。那时他眼里只有我，没有周岩，也没有这些没完没了的争吵。深吸一口气，看了眼手表，中午12点40，离竞标会还有1个多小时。换件衣服，吃点东西，得全身心投入工作。家里的事先放放。走出卧室，听见厨房传来林芷和周岩的说笑声。餐桌上摆着好几道菜，走近一看，心沉了下去。辣子鸡、水煮鱼、麻婆豆腐，全是周岩爱吃的川菜，而我的胃不好，从不吃辣。姚哥，快来吃饭！周岩热情地喊。林芷做了你最爱吃的水煮鱼。看着他虚伪的笑，突然明白了，他明明知道我不吃辣，却故意这么说，像是在宣告这个家，他才是被宠的那个。不了，赶时间。我冷淡地说，从冰箱拿了瓶矿泉水。林芷皱起眉，程瑶，别这样，我特意做的，特意给周岩做的。我打断他，你明知道我胃不好，从来不碰辣。林芷的表情僵住，张了张嘴，最终没说话。周岩低头吃饭，嘴角却悄悄扬起。那一刻，我确定他是故意的。拿车钥匙准备走，林芷追到门口，程瑶，我们别这样行吗？周岩就住几天，我不想因为他影响我们。我停下脚步，转身看他，是你在破坏我们的关系。林芷，从你让周岩越过那条线开始。什么线？他困惑地问。婚姻的底线。说完，关上了门。下午的竞标会，
我表现得一塌糊涂，明明准备得很充分。问答环节，客户问起市场推广策略时，脑子却突然一片空白。周岩穿我睡衣的样子，用我杯子的画面，在脑子里挥之不去。张月及时救场，才没让局面彻底失控。会议结束后，他在停车场拦住我。怎么了？他直截了当。你从来不在客户面前出错。我摇头，抱歉，家里有点事。张月看了我几秒，突然说，是那个男人，对吗？年会上的那个。没回答，但表情肯定出卖了我。张月叹口气，听着，我不该多管闲事，但你要是想找人说说话，或者需要帮忙，随时找我。谢谢。我勉强笑了笑，还撑得住。他欲言又止，最终点点头离开，坐进车里，额头抵着方向盘。我需要冷静，需要理清思绪。也许我真的太敏感了，也许周岩和林芷之间真的只是普通朋友。但晚上9点推开家门时，所有疑虑被眼前的景象砸得粉碎。客厅只开着盏落地灯，林芷和周岩并排坐在沙发上，面前摆着红酒和零食。电视上放着《罗马假日》，那是我和林芷的定情电影。大3那年，我们在电影社团的放映会上认识，看的就是这部。之后每个纪念日都会重温一遍，这是我们最私密的惯例。此刻，周岩的手臂搭在林芷身后的沙发靠背上，几乎半抱着她。林芷握着红酒杯，脸颊泛红，看见我时笑得有些尴尬。你回来了。我们在看片子，站在门口，感觉血液都冻住了。他们看的不只是电影，是我和林芷最珍贵的回忆。周岩分明知道这其中的意义，他就是故意的。罗马假日，我语气异常平静。周岩露出天真的笑。是啊，林芷说这是他最爱的电影。是吗？我看向林芷。你跟他说我们怎么认识的了？他表情尴尬。提过。说过吗？冷笑。所以你连我们最特别的回忆都要分享给他。周岩插话。姚哥，别误会，我就是想多了解林芷的喜好。闭嘴！我打断他，眼睛没离开林芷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，对吗？林芷放下酒杯，站起来。程瑶，你太累了，去洗个澡冷静下。我很冷静，我说，冷静地看着我妻子和另一个男人分享我们最私密的回忆。周岩也站起来，一脸关切。姚哥，你真的误会了，离开我家。我平静地说。林芷倒吸口气。程瑶，现在，立刻。我盯着周岩，一字一顿，否则我会用你能懂的方式请你走。周岩脸色变了，看向林芷，露出委屈的表情。林芷立刻挡在他前面，像护崽的老母鸡。程瑶，你疯了吗？周岩是我们的客人。不，他是来毁我们婚姻的。我平静地说。而你，林芷，在帮他。林芷眼里泛起泪光。你怎么能这么说？周岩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最好的朋友。冷笑。那我问你，现在必须选一个，是他走，还是我走？林芷惊讶地看着我，嘴唇发抖。你不能这么逼我。回答我。房间里静得能听见呼吸声。电视里，奥黛丽、赫本和格力高里、派克在台伯河畔拥吻。我和林芷的初吻，就是在看到这一幕后发生的。林芷的眼泪掉下来，却没回答。我点点头，转身进了卧室。这个答案已经够清楚了。第3章，密码之谜。指纹识别失败。盯着智能门锁上闪烁的红灯，眉头拧成结。再按一次拇指，还是红灯。凌晨1点的公司停车场空荡荡的，惨白的灯光把我的影子拉得老长。
连续3天加班到这时，眼睛干涩的像进了沙子。该死！低声骂了句，输入密码，手指在键盘上按出我们的结婚纪念日170326，系统发出刺耳的提示音，密码错误。愣住了，用了3年的密码，临时改了。冷风灌进停车场，打了个寒战，突然反应过来，慢慢输入周岩的生日900915，门锁叮咚一声，绿灯亮起，门开了，手指悬在半空，像被定住。他改了家门的密码，换成了周岩的生日。推开门，屋里一片黑，站在玄关，公文包咚地砸在地毯上。密码，我们的家，现在用周岩的生日当密码。这个念头像把钝刀，慢悠悠地绞着五脏六腑。客厅里传来窸窣声，接着是脚步声。林芷从走廊尽头走来，穿着睡袍，头发乱糟糟的。程瑶，他眯着眼，带着睡意，回来怎么不开灯？密码，声音嘶哑的认不出自己。为什么改了？林芷愣了下，随即露出疲惫。就那天周岩说记不住咱们的密码，总按错。我想着他住这儿也方便，就临时换了下。他避开我的视线，伸手去开灯。你别多想，等他搬走就换回来。客厅的灯啪的亮起，晃得人眼睛发疼。周岩的拖鞋摆在玄关柜旁，和我的并排放在一起，像某种无声的宣告。临时换。我扯了扯领带，喉结滚动。用他的生日。林芷的手顿在开关上，转过身时，脸上带着点不耐烦。程瑶，你能不能别揪着这点小事不放？一个密码而已，有什么意义？意义？我往前走2步，逼近他。意义就是，在你心里，他的方便比我的感受重要。意义就是，这个家的密码现在由另一个男人的生日决定，你简直不可理喻。林芷后退一步，声音拔高，我都说了是临时的，周岩住进来本来就不方便，我让他舒服点怎么了？你就不能大度一点吗？大度？我笑出声，笑声在空荡的客厅里显得格外刺耳，让我对一个穿我睡衣、用我杯子、睡在我家客房，连家门密码都是他生日的男人大度。林芷，你的底线到底在哪里？卧室门突然开了道缝，周岩探出头，睡眼惺忪的样子，头发乱糟糟的。怎么了？大半夜的，不关你的事。我冷冷瞥他一眼。林芷立刻走过去，手搭在周岩胳膊上，语气瞬间软下来。没事，你继续睡。我和程瑶说2句，那副下意识护着他的样子，像根针狠狠扎进眼里。我看着他们站在一起的画面，突然觉得这房子里的一切都变得陌生。墙上的婚纱照，沙发上地抱枕，甚至空气里的味道，都像是被周岩的气息浸透了。周岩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林芷，缩回脑袋，轻轻关了门。那扇门关上的瞬间，客厅里的对峙仿佛被按下了暂停键。林芷转过身，脸上的疲惫里多了层失望。程瑶，你一定要这样吗？把家里搞得鸡飞狗跳的，是我在搞事。我指着客房的方向，还是你把不该带进来的人带进来了？他是我朋友，朋友不会半夜和你一起洗澡，朋友不会住进你家客房，朋友更不会让你把家门密码换成他的生日。我攥紧拳头，指甲几乎嵌进肉里。林芷，你醒醒吧，他根本不是把你当朋友，你凭什么这么说他？林芷的眼泪突然涌上来。周岩对我有多好你知道吗？我生病的时候是他陪我去医院，我失业的时候是他给我介绍工作。你那时候在哪里？在加班，在开会，在和你的客户应酬，所以这就是你背叛我的理由。心脏像被一只手攥紧，
疼得喘不过气。因为我忙工作，没能时时刻刻陪着你，你就要找另一个男人填补空缺。我没有背叛你。他尖叫着反驳，眼泪掉得更凶。是你先把我推开的。你除了工作还记得什么？我们多久没一起吃过晚饭了？多久没看过电影了？你连我上个月生日都忘了。我愣住了。上个月确实忙得昏天暗地，等反应过来时，生日已经过了3天。我以为他没在意，原来他一直记着。喉咙发紧，想说点什么，却被林芷接下来的话堵在喉咙里。周延记得，他提前1周就订了我爱吃的蛋糕，陪我做了一整晚。程瑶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除了指责我，你还会做什么？他的话像冰锥，扎得我浑身发冷。我确实忽略了他，这3年把太多精力放在工作上，总以为赚钱养家就是对他好，却忘了他要的或许只是一顿热饭，一句关心。可这能成为他模糊界限的借口吗？能成为周延登堂入室的理由吗？我承认我有不对的地方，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声音平静。但这不是你和周延越界的理由。明天让他搬走，我们之间的问题我们自己解决。林芷抹了把眼泪，倔强地昂起头。他不走，他的公寓至少还要装修半个月，我不能让他这个时候搬走。半个月，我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你之前说的是1周，装修延期了，我也是今天才知道的。他别过脸。程瑶，你要么接受，要么怎样？我盯着他的眼睛。要么我走。他沉默了，没点头，也没摇头。客厅里的挂钟滴答作响，每一声都像敲在心上。我看着眼前这个熟悉又陌生的女人，突然觉得好累。3年婚姻，原来脆弱的像张纸，被一个最好的朋友轻轻一戳就破了。转身拿起玄关的公文包，拉链的声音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。程瑶，你去哪？林芷的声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慌乱。我去公司。拉开门，冷风吹进来，裹着夜的寒意。在他搬走之前，我不会回来。门砰地关上，隔绝了他的视线。站在楼道里，靠着冰冷的墙壁，才发现自己连呼吸都带着疼。手机在口袋里震动，是张月发来的消息，方案改好了，明早9点会议室过一遍。盯着屏幕看了几秒，回复好。抬头看向电梯口，指示灯从18楼缓缓下降。这座城市的万家灯火里，曾有一盏是为我亮的，现在那盏灯或许已经为别人而亮了。电梯门打开，走进去，按下1楼，镜面里映出自己狼狈的样子，眼窝深陷，嘴角紧绷。突然想起刚结婚时，林芷踮着脚在智能锁上输密码，笑着说用我们的纪念日，这样就算忘了彼此，也忘不了回家的路。那时的他眼里有光，我以为那光会为我亮一辈子，却没想到有一天他会亲手换掉那串数字，用另一个男人的生日把我挡在门外。电梯到达1楼，门缓缓打开，深夜的大堂空荡荡的，只有保安在打瞌睡。走出公寓楼，冷风吹得人一哆嗦，抬头看向18楼的窗户，客厅的灯还亮着，只是不知道那盏灯下此刻是怎样的景象。握紧公文包的带子，转身走向停车场。或许我真的该好好想想，这段婚姻到底还能不能走下去。第4章，失控的边界。在公司沙发凑合一晚，清晨被保洁阿姨的拖把声惊醒。阳光透过百叶窗斜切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斑驳的光影，像极了我此刻支离破碎的心情。手机里没有林芷的消息，点开对话框，
停留在昨晚我那句在他搬走之前，我不会回来。他没回，大概是默认了。起身去洗手间洗了把脸，冷水激得神经一抽。镜子里的人眼下泛着青黑，胡茬爬满下巴，整个人透着股颓败的狼狈，正对着镜子发呆。张月的消息弹了进来，会议室等你。资料我放桌上了，马上到。快速整理好方案，走进会议室时，张月正低头翻着文件，晨光落在他发梢，镀上层柔和的金边。他抬头看我，眉头微蹙，没回家。拉开椅子坐下，把方案推过去，看看哪里需要改。张月没接，反而递过来份三明治，先吃点东西。空腹开会容易暴躁，包装袋的油脂沙沙作响，咬下去时，面包的干噎卡在喉咙里。他大概是看出了我的窘迫，又拧开瓶温水递过来，慢点吃。谢谢。跟家里那位还没解决。他状似随意地翻着方案，余光却扫了我一眼，嘴里的三明治突然没了味道。我苦笑下说不清。张月笔尖顿了顿，抬头认真地看着我。程瑶，感情里最忌讳的就是模糊边界，不管是朋友还是亲人，一旦越线，就容易出问题。他顿了顿，补充道，尤其是异性之间，所谓的纯友谊，大多是一方的自欺欺人，或是另一方的蓄谋已久。他的话像根针，精准扎破我一直逃避的真相。周岩的怕黑，林芷的家人论，说到底不过是自欺欺人的借口。我知道，喉咙发紧，只是不甘心。3年婚姻，从校园到职场，从出租屋到现在的房子，我们一起熬过最苦的日子。我总以为那些共患难的时光是牢不可破的，却没想败给了日常的琐碎和越界的友情。不甘心也得清醒。张月把改好的方案推回来，你看，方案里的数据错了都会导致满盘皆输，感情里的漏洞不补，只会越来越大。他总能用最冷静的话戳醒我。深吸口气，把注意力拉回工作。这个推广策略，客户那边可能会觉得风险太高。我加了备选方案。张月指着文件，用数据模型测过，成功率能提高 30%。 讨论起工作，之前的颓唐渐渐消散，我们像往常一样争执、妥协、优化，直到会议室的时钟指向11点，方案才算最终敲定。下午应该没问题了。张月合上文件，中午一起吃个饭。附近新开了家面馆，据说味道不错。刚想答应，手机突然震得厉害，屏幕上跳动的名字让我心一沉。林芷的妈妈，阿姨。小程啊，你快回家看看。林芷她和周岩吵起来了。阿姨的声音带着哭腔，背景里是玻璃破碎的脆响，心脏猛地一缩。怎么回事？我马上回去。挂了电话，抓起外套就往外冲。张月追出来，出什么事了？家里出事了。我头也不回地跑进电梯，指尖因为用力而发白。林芷和周岩吵架，他们不是一直默契十足吗？一路闯红灯赶回小区，电梯上升的每一秒都像在煎熬。冲到家门口时，门虚掩着，里面传来林芷的哭喊和周岩的怒吼。你凭什么动我的东西？是林芷的声音。我动你什么了？不就是看了眼你手机吗？周岩的声音带着从未有过的戾气。程瑶给你发消息说什么了？是不是要赶我走？这是我的隐私。周岩，你太过分了。过分？周岩冷笑。我陪你这么多年，你现在为了他跟我发火？林芷，你别忘了当初是谁在你被程瑶冷落的时候陪着你。推开门的瞬间，眼前的景象让我血液凝固。客厅的茶几翻倒在地，
玻璃杯的碎片洒了一地。林芷的妈妈瘫坐在沙发上抹眼泪，林芷捂着胳膊站在墙角，小臂上有道明显的红痕，而周岩正双眼赤红地瞪着林芷，哪里还有半分平日的乖巧。周岩，我厉声喝止，冲过去把林芷护在身后。你对他做了什么？周岩看见我，像被点燃的炮仗。程瑶，你来得正好，我倒要问问你，用了什么手段让林芷跟我翻脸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我攥紧拳头，指甲嵌进掌心，也配跟我谈？我算什么？周岩突然笑起来，笑得癫狂。我是比你更早认识他，比你更懂他的人，你不过是占了个丈夫的名分。他指着林芷，你问问他，这些年是谁在他生病时守着？是谁在他难过时陪着？是谁？够了！林芷突然尖叫，声音嘶哑。周岩，你从来都不是单纯的朋友，你一直在利用我。周岩脸上的笑僵住了，眼神瞬间变得阴鸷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看透你了。林芷的眼泪汹涌而出。你根本不是怕黑，你是故意赖在我家，你穿程瑶的睡衣，用她的东西，甚至让我改密码，都是为了宣示你的存在。你就是见不得我过得好。这些话他终于说出来了，我能感觉到身后的他在发抖，既是愤怒也是后怕。周岩的脸色一点点沉下去，像暴风雨前的阴霾。林芷，你会后悔的，我最后悔的是认识你。林芷的声音带着决绝。好，好得很。周岩点点头，突然转身冲向卧室，几秒钟后拎着个行李箱出来。我走，但我告诉你，程瑶，你也别得意，他心里到底有没有你，你自己清楚。他摔门而去，震得墙上的婚纱照晃了晃。照片里的林芷笑得灿烂，仿佛在嘲笑着此刻的狼狈。客厅里一片死寂，只剩下林芷压抑的哭声和阿姨的叹息。我转身看她，小臂上的红痕格外刺眼，她弄的。林芷点点头，眼泪掉得更凶。我看到她翻我手机，问她为什么，她就推了我一把，杯子碎了，滑到的。心里像被什么东西堵住，闷得发疼，伸手想碰他的伤口，他却瑟缩了下。那瞬间的闪躲，像根冰针刺进心里。阿姨，麻烦您先去收拾下碎片，我对林芷妈妈说。阿姨点点头，颤巍巍地起身。客厅里只剩下我和林芷，空气里弥漫着尴尬和难堪。对不起，林芷哽咽着开口。程瑶，我知道错了，错在哪了？我平静地问，声音里听不出情绪。他愣住了，张了张嘴。我不该让周岩住进来，不该。不，我打断他。你错在明知他对你的心思不单纯，却贪图那份陪伴，模糊了边界。错在把我的包容当理所当然，一次次挑战我的底线。错在我顿了顿，看着他的眼睛。错在你心里从未真正把他当成朋友。林芷的脸瞬间惨白，嘴唇哆嗦着，说不出话。密码换回来。转身走向门口，在你想清楚我们到底要什么之前，我不会回来。这次他没有拦我，身后传来他压抑的哭声，可我心里没有一丝波澜。有些伤害一旦造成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走出公寓楼，阳光刺眼，掏出手机，张月的消息跳了进来，竞标成功了，晚上庆功宴，你来吗？盯着屏幕看了很久，回了2个字，就来。或许是时候该为自己活一次了。第5章，庆功宴上的影子。庆功宴设在顶楼旋转餐厅，落地窗外是整座城市的夜景，霓虹闪烁，像打翻了的调色盘。部门的人闹哄哄地围着张月敬酒，
他穿着一身剪裁利落的黑色西装，应付得游刃有余。偶尔抬眼看向我时，会递过来一个安抚的眼神。我找了个角落的位置坐下，面前的红酒晃出细碎的光，手机安静地躺在桌上。从下午离开家到现在，林芷没有发来一条消息。或许他也在冷静，或许他根本不知道该说什么。这样也好，至少不用面对那些苍白的解释。一个人躲在这喝酒。张月端着酒杯走过来，在我对面坐下。不庆祝一下？再庆祝。我举了举杯，抿了一口，酒液的涩味漫过舌尖。谢了，今天要是没有你，竞标肯定黄了。我们是搭档，说这些就见外了。张月笑了笑，不过说真的，你状态太差了，再这样下去，工作迟早要受影响。我知道，捏了捏眉心，就是有点转不过来弯。3年的感情，像一部看了一半的电影，突然被人按下暂停键，画面定格在最狼狈的一幕，怎么也快进不了。想不通就别硬想。张月看着窗外，你看这夜景，今天和昨天没什么不同，但明天总会有新的亮起来。感情也一样，不是非黑即白的，他总能用最平淡的话说出最透彻的道理。我笑了笑，没再说话。周围的喧闹渐渐模糊，目光落在手机屏幕上，林芷的头像还是那张蜜月照，照片里的她笑得没心没肺。那时我总说她像个孩子，需要人照顾，现在才发现，孩子也会在不经意间用最天真的方式伤人。程瑶，张月碰了碰我的胳膊，发什么呆呢？王总找你。回过神，看见王总端着酒杯站在不远处，正朝我招手，赶紧起身走过去。应酬的客套话滚到嘴边，却在看到王总身后的人时卡住了。周岩站在那里，穿着一身和场合格格不入的休闲装，手里拿着个礼品袋，正笑着和王总说话。四目相对的瞬间，周岩眼里闪过一丝惊讶，随即勾起一抹挑衅的笑。小程啊，给你介绍下，这是周岩，我老同学的儿子。王总拍着周岩的肩膀，刚从国外回来，以后可能要跟我们公司合作。我握着酒杯的手指猛地收紧，卑鄙的凉意透过皮肤渗进来。周岩，王总的关系。姚哥，好久不见。周岩伸出手，笑容里带着虚伪的热络。没想到这要巧，我没碰他的手，只是冷淡地看着他。确实巧。王总似乎没察觉到不对劲，还在热情地说，小周刚回来，对国内市场不太熟，以后程瑶你多带带他。王总，我手头的项目比较忙，我直接拒绝，怕是没时间。周岩脸上的笑僵了下，随即又恢复自然。没关系，王总，我自己慢慢摸索就行。倒是姚哥，听说你最近家里事多，别太累了。他这话看似关心，实则是在暗示我和林芷的矛盾，故意让王总难堪。王总的脸色果然变了变，看我的眼神多了层探究。家里的事不影响工作，我平静地说。王总要是没别的事，我先过去了。转身想走，周岩却突然开口，对了，姚哥，林芷让我给你带了点东西，说你落在家里了。他晃了晃手里的礼品袋，晚点我给你送过去。不必了。我没回头，扔了吧。身后传来王总疑惑的声音，你们认识？哦，我是林芷的朋友，和姚哥也算是熟人。周岩的声音带着刻意的暧昧，攥紧的拳头指甲嵌进肉里，强迫自己往前走。这个周岩真是阴魂不散。回到座位时，张月看着我，怎么了？脸色这么差，遇到点麻烦？我把刚才的事简单说了一遍。周岩是王总的关系，
这下麻烦了。张月皱起眉，他故意的。我点头，他就是想让我在公司待不下去。别担心。张月端起酒杯，和我碰了一下。工作上的事，看的是能力，不是关系。他要是敢搞小动作，我不会坐视不理。他的眼神坚定，像一束光，驱散了心里的阴霾。我笑了笑，谢了，说了，我们是搭档。庆功宴散场时，已经快11点。张月开车送我到公司楼下，停稳后，他从包里拿出个药盒，这个给你。什么？安神的。他递过来，别总熬夜，伤身体。药盒的包装很简单，却透着暖意。我接过来，说了声谢谢。上去吧。他笑了笑，明天还要上班，你也早点休息。走进公司大楼，电梯上升时，看着手里的药盒，突然想起林芷以前也总在我加班时给我泡安神茶，只是后来他渐渐忘了，我也渐渐习惯了自己扛。回到办公室，刚坐下，手机就震动了，是林芷发来的消息。周岩说在庆功宴上看到你了，他没为难你吧？盯着屏幕看了几秒，回复和你有关系吗？按下发送键，把手机调成静音，扔在一边。打开张月给的药盒，倒出2粒白色药片，就着冷水吞了下去。窗外的夜景依旧璀璨，只是那片霓虹里再也没有一盏灯是为我而亮的了。或许我真的该放下了。第6章，迟来的真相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和林芷陷入了诡异的沉默。他没再发消息来，我也没回去。办公室的沙发成了临时的床。张月偶尔会带份早餐过来，没多问，却总能在我最狼狈的时候递上一杯热咖啡。周岩倒是没再在公司露面，王总也没再提让我带他的事，像是那天的偶遇只是一场幻觉。直到周五下午，我正在整理文件，前台突然打来电话，程经理，楼下有位叫林芷的女士找你，说有急事。心脏猛地一缩，握着鼠标的手指顿住了，让她上来。挂了电话，办公室的空气仿佛都凝固了。她来做什么？想通了？还是……没等我想完，办公室的门就被推开了。林芷站在门口，脸色苍白，眼下带着浓重的青黑，头发乱糟糟的，看起来憔悴了很多。程瑶，她的声音很轻，带着一丝颤抖。有事？我起身，拉开椅子，坐吧。她没坐，只是站在原地，双手紧紧攥着包带，指节泛白。周岩走了。我没什么表情。跟我有关系吗？他走之前跟我说了很多事。林芷的眼泪突然涌了上来。程瑶，对不起。我说重点。我打断他，不想再听那些苍白的道歉。林芷深吸一口气，像是下定了很大的决心。周岩他一直喜欢我，从大学的时候就开始了。意料之中的答案，却还是像被针扎了一下。我扯了扯嘴角，然后呢？他说，接近你，和你做朋友，都是为了能留在我身边。林芷的声音带着哭腔。他说他等了我10年，以为只要你对我不好，我就会回头。所以，他住进来，穿我的衣服，让你改密码，都是他计划好的。林芷点点头，眼泪掉得更凶。是我蠢。我被他骗了这么多年，我一直以为他只是把我当妹妹，没想到你不是蠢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你是享受这种被2个人捧着的感觉，一边依赖我的安稳，一边贪恋他的陪伴。林芷，你从来都不是被蒙蔽，你是在自欺欺人。他的哭声顿住了，愣愣地看着我，眼里充满了震惊和难堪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为什么总找借口让他留在身边吗？
我继续说，因为你知道，只要他在，你就可以不用面对我们之间的问题，不用承认你对我的忽略，不用承担婚姻里的责任。我没有，他想反驳，声音却越来越小。你有，我打断他。从你把他的生日设成密码那一刻起，你就已经做出了选择。林芷的脸色彻底惨白，踉跄着后退一步，差点摔倒。程瑶，我知道错了，真的知道了。他抓住我的胳膊，眼神里充满了祈求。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我把密码换回来，我再也不见周岩了。我们晚了。我轻轻推开他的手，声音平静却决绝。林芷，有些东西碎了，就再也拼不回去了。就像那面被周岩撞碎的浴室门，就算修好，裂痕也永远都在。就像我们之间的信任，被一次次的越界和欺骗磨得精光，再也回不到最初的样子。林芷呆呆地站在那里，眼泪无声地滑落，像个被抛弃的孩子。对不起。我转过身，不想再看他的眼睛。离婚协议，我会让律师发给你。办公室的门被轻轻带上，带走了最后一丝属于他的气息。我靠在办公桌前，闭上眼睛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掉了下来。不是因为不舍，而是因为遗憾。遗憾那3年的时光，遗憾那个曾经满心满眼都是我的女孩，最终还是弄丢了。手机在口袋里震动，是张月发来的消息，下班了，一起吃晚饭。看着屏幕上的字，突然觉得心里某个角落有了一丝暖意。回复好。窗外的夕阳正好，金色的光透过玻璃洒进来，落在办公桌上，映出细小的尘埃。或许结束也是另一种开始。